个动态网页，而是读取那个档案好了。比如说我把那个路径稍微改一下，改成这个嘛，好，所以各位去查一下啦，你们的实体的那个 IP 部分，然后后面的话，因为早上有同学问到那个 POS 8080的问题啦，这个应该是可以改啦，不过我通常因为做开发，反正就是 run 齁，那至于在哪边改，再稍微找一下，应该是可以改，没有问题，因为一般HTTP 走的是 80, 齁，走的是 80, 那其实一般甚至为了要避免一些冲突啦，我们 test 的时候其实一般也会把它改成 8080, 这样比较不会跟实体的那个 server 齁，这个 call 会冲突到 ,OK。甚至有一些不想让别人看到的东西啦，其实你也可以把它改破号，只有你自己知道破号多少，你才可以连得到那个网页、哦、好，那后面的话加上你的那个虚拟目录的名称，然后这个档案 OK, 那我就直接把它 run 起来之后，在我的模拟器里面看到，不过读取的时候你会发现按下去，我们应该是要看到什么呢，看到的，不过你会发现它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昨天讲到底好了没，它也不会通知你嘛，好了没，因为我开一个新的执行序，它好了它也就好了，它也不会说我好了，好，对不对，那这是一个麻烦，那怎么解决等一下再讲哦，执行序的一个问题，如何告诉主执行序说我好了，好，你可以再来load，不要说诶我还没好，你按下去就一直出不来，好，诶不过你会发现有没有load出来的呀，乱码，那你想说诶老师，那我不是已经把这个里面的档案都已经改成 UTF-8 了吗，那为什么还是乱码呢，特别注意哦，除了说他给你的是 UTF-8 之外，你最后再把它 set 到那个 test view 的时候，你还要再做一个转码，确定是 UTF-8 才可以，所以这边的话最后齁、哦、你还要在这边我印象中应该是最后齁、哦、还有一行，就是在我们读取到哪里呢，读取到这个有一个叫 entity 的 ut 的，有没有，它有个 toString 的过程当中，后面的齁基本上是可以再加一个什么呢，加一个有没有，你会发现这个 toString 的这个方法齁、啊、里面还有一个什么呢，一个 string, 有没有，我们只有传一个什么呢，传一个原来只有一个什么 get entity, 后面没有加编码方式，那其实你可以逗点再给它什么呢，UTF-8, 这个原来我的给过的程式码里面没有加这个，你可以再加一个逗点，好，然后 UTF-8, 这样子的话呢，把它 save 之后再来跑一次，基本上哈，这样跑出来的结果应该就正确了，好，特别注意啊，就是后面多加了这个东西，好，那当然在动态网页可能我们输入的东西都是英文的或者是数字啊，所以没感觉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呢，你的网页里面有中文的话，那就可能会出问题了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就是在这个，在把东西丢到那个 message 这个变数